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前贤大德晚安。今晚由后学学习导读，那已经9点了，麻烦各位前贤们把麦克风关成静音哦。恭送太上清净经第1遍。老君曰：大道无形，生育天地；大道无情，运行日月；大道无名，长养万物。吾不知其名，常名曰道。夫道者，有清有浊，有动有静。天清地浊，天动地静。人清女浊，男动女静。降本流末，而生万物。清者浊之源，动者静之基。人能常清静，天地悉皆归。夫人神好清，而心扰之；人心好静，而欲牵之。常能遣其欲，而心自静；诚其心，而神自清。自然6欲不生，3毒消灭。所以不能者，为心未启程，为心未成，欲未前也。能遣之者，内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；外观其形，形无其形；外远观其物，物无其物。3者既无，唯现于空。观空亦空，空无所空，所空即无，无亦无，无即无，湛然常寂，寂无所寂。欲岂能生？欲既不生，即是真静。真常应物，真常得性。常应常静，常清净矣。如此清净，渐入真道。既入真道，名未得道。虽名得道，实无所得。为化众生，名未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传圣道。太上老君曰：上士无争，下士好争。上德不得，下德直得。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谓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惊其神；既惊其神，即着万物；既着万物，即生贪求；既生贪求，即是烦恼。烦恼妄想，忧苦身心，便遭着入，流浪生死，常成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之道，悟者自得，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恭诵太上清净经第2遍。老君曰：大道无形，生育天地；大道无情，运行日月；大道无名，长养万物。吾不知其名，常名曰道。夫道者，有清有浊，有动有静。天清地浊，天动地静。男清女浊，男动女静。降本流末，而生万物。清者浊之源，动者静之基。人能常清净，天地悉皆归。夫人神好清，而心扰之；人心好静，而欲牵之。常能遣其欲，而心自静；诚其心，而神自清。自然6欲不生，3毒消灭。所以不能者，为心未成，欲未前也。能遣之者，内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；外观其形，形无其形；远观其物，物无其物。3者既无，唯现于空。观空亦空，空无所空，所空既无，无亦无，无即无。湛然常寂，寂无所寂。
欲起能生，欲积不生，即是真境。真常应物，真常德性。常应常静，常清净矣。如此清净，渐入真道。既入真道，名为得道。虽名得道，实无所得。为化众生，名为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传圣道。太上老君曰：上士无争，下士好争。上德不得，下德直得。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谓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惊其神。既惊其神，即着万物。既着万物，即生贪求。既生贪求，即是烦恼。烦恼妄想，忧苦身心，便遭着入流浪生死。即长沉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之道，悟者自得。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路名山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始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木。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木垂玉县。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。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木降下通天窍。无应山前对河童，因而要想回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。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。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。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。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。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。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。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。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
回程，修持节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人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详诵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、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长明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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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以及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回向。后学今天学习导读完毕，再谢谢辉煌领任一起陪后学复诵一遍哦。感恩。好，大家晚安。晚安。领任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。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神领任晚安，江组长晚安。